周深刚发新歌没有几天，就又有新舞台官宣了。距离今年结束还有一个月的时间，周深这个工作狂魔，不到最后一天，永远不知道他一年有多少舞台。继 TMEA 舞台官宣后不久，周深又将参加第十五届音乐盛典咪咕会，还真应了那句粉上周深月月像过年。官方这个海报这集的就差把歌曲名字全部打出来了，但是粉丝们还是一直保持着该配合你演出的我视而不见的心态，配合着官方一本正经的在评论区里称太难了，根本不知道是谁，还不忘附带狗头保命，真是随了自家偶像，也太搞怪了。周深将演唱《茫茫星河》《光亮》《大鱼》整整三首歌曲，恐怕又是演唱会即视感。大鱼作为周深的代表作，已经有 N 多个现场了，盲猜周深这次一定还会再进行即兴发挥，很期待周深的现场 live。 光亮绝对是皇家宝宝，每个现场都能够惊艳到大家，周深更是在不同的场合中清唱了好多次戏腔部分，每次改编都很有特色，花式唱腔更是令人流连忘返。茫茫星河也终于要迎来他的现场了，这首神仙歌曲整首歌给人一种在星空中唱样的感觉，旋律循环往复，周深哀而不伤的歌声将其中的情感娓娓道来，十分深情。超越周深的只有他自己，要永远相信周深的现场 live。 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看到周深的舞台了，期待周深在25号的精彩表现。实力歌手周深荣获时尚先生12月刊封面年度人物，获年度歌手。时尚先生是时尚界的一线男刊，能够获此殊遇是其实力、专业和为人的高度认可，一切水到渠成。2021至今不到一年的时间，周深单单原创单曲已经发行了40多首，晚会综艺也从未间断，唱歌、演出、综艺、品牌合作等多条线发展，业务能力越来越全面，喜欢他的人也越来越多，未来无限可能。而周深也确实很时尚，一件白 T 恤都能穿出不同的感觉。周深的时尚与他的为人一样，干净而纯粹，真诚而认真，温和而善良，珍惜每一个舞台。这些年只要有演出，他都会成为那个舞台最闪亮的星星，只要有综艺，他也会放开自我，呈现最好的自己。时尚先生年度歌手周深，美好而强大，温暖有态度，平凡而不凡的你越来越优秀。